眼前的男人正在水中拼命的挣扎，而就在他即将溺水的时候，男人胸口的江家组牌竟然进到了他的体内。就在这时，正在追击宗航的丁家弟子已经跳进了水中，可还没等宗航反应过来，他便因为溺水昏了过去。与此同时，正在这片水域的陵墓里开金汤的伊萨拿到了记载着秘密的龟甲，可此时陵墓外的宗航胸口的组牌竟然冒出了蓝红色的火焰，紧接着便是数百条鱼儿将他围绕。随着爆炸发生，正在陵墓里的伊萨突然发现陵墓内部正在塌陷，而这时的宗航已经醒了过来。他不仅发现自己可以呼吸，就连他胸口的伤痕也自愈了。可此时的丁家子弟已经再次将他围住。随着几声枪响过后，宗航再次中弹晕了过去。而就在他即将沉入水底的时候，正因翻波准备离开水底的伊萨看到了正在下沉的陌生男人。伊萨本不想管他，可他却在离开之前看到了宗航胸口已经遗失了1000年的江家组牌。为了得到这块组牌，他便准备下去将宗航捞上岸。而此时的丁家弟子也正好看到了两人，看着带着宗航的伊萨，领头的丁家弟子赶紧用水枭们独有的沟通方式做出了解释。可面对丁家弟子要人的要求，伊萨拒绝了他们。但就在这紧张关头，一个丁家弟子的手枪却突然走火击中了昏迷的宗航，随即便是伊萨以一人之力对抗整个丁家的水枭。在成功将宗航送上岸后，伊萨顺利击败了丁家派来寻找江家组牌的所有弟子。他霸气地告诉丁家的水枭，江家组牌是在澜沧江找到的，该由我一家保管。可就在伊萨准备带宗航离开的时候，他后脖上的印记突然发作，眼看就要控制不住自己，伊萨赶紧给自己打了一针受用麻药，这才控制住了即将扩散的印记。原来就在20年前，那时还是小女孩的伊萨正看着姐姐和姐夫将军一起去开金汤。可就在姐姐和姐夫下水后没多久，正在车里等待的伊萨却突然看到了天空中的异象，随即便是爆炸起来。在模糊之间，伊萨好像看到了姐姐的身影，但是在姐姐的身后却有着数不尽的藤蔓。等到天亮，现场只剩下了奄奄一息的伊萨以及成堆的尸体。在侥幸从灾难中存活下来之后，伊萨顺利成为了一家最后的水枭。可他后脖上的印记却时不时就会产生变异，并且即便有受用麻药控制，伊萨也不会活过30岁。为了找到解决的办法，伊萨这才找到那片记载着水枭1000年秘密的龟甲。通过这片龟甲，伊萨知道了要想彻底根除这片印记，就必须要集齐3家的组牌，以此打开组元金汤，获得纯净完整的水晶胆。为此，他不惜欺骗了自己最好的朋友丁玉蝶，甚至伊萨还利用了意外通过江家组牌成为水枭的宗航。而因为宗航和自己都是通过变异成为的水枭，他们都有着相同的症状，但伊萨隐瞒了自己的情况。他告诉宗航自己是为了救他才欺骗的丁玉蝶。人呢，得自己成全自己。并且这件事不能让丁家的任何一个人知道，因为他们丁家一直有一个狼子野心的老狐狸丁长胜。这丁长胜虽然是丁家的掌门人，可因为他不是水枭，丁家的弟子其实都对他并不尊重。而为了成为水枭，丁长胜其实早就盯上了行事古怪的伊萨。在精密算计好了一切之后，伊萨他已经做好了准备。由于已经得到了一家江家2块组牌，为了拿到这最后的丁家组牌，伊萨只能在水上等待着丁家的头牌水枭丁玉蝶回家骗出组牌。但此时的丁家长士丁长胜已经知道了伊萨收集组牌的原因。等到丁玉蝶回来把骗来的组牌交给伊萨，终于得到最后一块组牌的伊萨却将丁家组牌扔在了地上。哎，萨萨，你怎么把组牌给摔碎了？这是蝶哥他……组牌刀枪不入，水火不侵，不可能摔得碎。与此同时，早就跟着丁玉蝶找到伊萨的丁长胜已经带人围住了3人。伊萨，好久不见，长能耐了。长胜叔，您也长心眼了。而这便是作者尾鱼的首部影视化作品《三线轮回》。作为小说改编，《三线轮回》最大程度上的还原了小说中水枭的设定，其中故事情节反转不断，人物设定极其丰满，绝对值得一看。